台南市美术馆选在中元节后的农历7月16举办亚洲的地狱与幽魂之百鬼漫游 cosplay 午夜专场猛鬼流水席活动。台南市长黄伟哲、台南市美术馆董事长苏宪法、馆长林玉纯均变装出席，同时邀请史博物馆馆长梁荣斐以及画廊协会秘书长尤文梅精心装扮参与盛会，与现场年轻朋友互动，成功塑造今年农历7月的热门话题。今天是我们cosplay Part 2，那希望今天很多 coser 都来，我感觉到比上次更厉害，比上次这个花更多的心思去装扮，除了市长之外那不会，市长今天扮演得非常好。对，那很希望说今天大家来南门馆玩得愉快。台南市美术馆苏宪法董事长在受访时提到，我们台南市美术馆一直除了在地化之外，这次的幽魂展就等于是国际化，邀请法国的凯布朗利的博物馆文物来我们这里美术馆来做一个展出，也想借这个机会，来唤起每一个市民朋友大家的可以有这个换装的这个游戏，可以让这个整个的幽魂展更具一些欢乐的气氛。亚洲的地狱与幽魂特展从传统文物及艺术作品衍生至最新的流行文化创作，展出亚洲对于未知世界的恐惧与想象。史博馆馆长梁荣斐也提及未来与南美馆的合作构想。一个是台湾最早的博物馆，一个是新刚成立的最夯的美术馆。对，如果两个资源加在一起它的发出的综合效益是无限的。不管办活动不管典藏品的展览以后的合作，绝对会有加成的效益，对不对？对，是不是？没错，对。我们也需要史博馆它的馆藏来丰富我们南美馆的展览的品质。对，创造双赢。对。苏宪法董事长也进一步回应，除了展品的相互交流之外，史博馆是全国最早的有张大千藏玉的最多的馆藏的作品的一个博物馆。我们也希望他的馆藏作品可以到我们南美馆来做一个巡回展。本次活动吸引许多年轻朋友共襄盛举，精心装扮也说出亲身感受。因为第一次参与这个活动，以前没有体验过，觉得很新鲜、很好玩。这次活动我觉得就是蛮开心的，也会觉得其实也蛮期待今天这一场活动。以上是艺文报报采访中心在台南采访报道。